是为了最后的胜利保留这种征召的可能性。主动松口，国民党2020不排除征召。吴敦义自己选不选还没说死，但些为声望最高的韩国瑜留了后路。若最后国民党的太阳们民调都不敌柯P，可能直接征召韩国瑜，为大家保留一个余地，这个万分之一的可能性的征召可能性，我。觉得我们都是支持的。假如对于韩市长好的政治人物能够成为台湾的领袖，我相信这是大家都乐见的事情。国民党的初选办法应该要灵活一点，能够胜选的人为优先呐、啊。到了当提名以后，如果非韩国瑜还能赢的话，那当然是应该要朝这个方向哦。眼看基层拱韩声量大，已经表态要选的王金平跟朱立伦心里很闷。很奇怪的，这些想法，我们也觉得好笑。付出这么多了，然后获得提名，然后呢，忽然间又有一个人掺进来，你觉得呢？对他公平吗？相信主席一定是希望国民党有最强的候选人啊，所以对我来讲，我也是全力以赴。争取出线机会，蓝营太阳全力拉抬支持度，避免被高雄后裔射了下来。